这种靓货要自己尝一下，看一下好不好吃。大家好啊！这几天水浑不好放网，我们去钓鱼。耶嘿，换了电瓶，马达又不行了。呜呼！饵料用的是沙虫，用这个吧。上货的碗有点恶心，好黑呀、用的是王氏7号钩。我们换了个地方，第一个地方风太大了，我们换下来下游一点，下游的水没有这么浑。这根打中了吧？拖了好多条了，到水面又给它掉了。这也很精啊。水清了，它吃口没有那么猛。它逗我们，我们也逗一下它。上货了。上货啦！上货。第二条。杆子甩下去，弄饭吃了。要下雨了，先吃了饭，今天晚上搞夜钓吧。白天的口不怎么好。3条鱼，再钓1条才够吃，2个人，1人2条。这条糖脚鱼是早上网到的，这种靓货要自己尝一下，看一下好不好吃。经常煮红烧，今晚煮水煮，有豆腐，有青菜。知道我们不够鱼吃，来了一条小的，小的也煮了这一条。来。
长脚鱼。我来尝一下鱼尾，看一下这个鱼好不好吃。再来块豆腐，肉特别细，很甜。今晚夜钓计划取消了，下雨来了，改为明天傍晚吧。可以啊。一夜都下不停，想闹哪样？只能先回基地了。洪水又涨起来了。马达要换掉啊，这个不得300-500啊，到实体店买。暴雨下不停啊！